Hello， 各位观众，欢迎收看今天的《全面看下去》。今天要给大家来的是一个吃的产品，就是这个。那这是在 Costco， 听说最近啊 ，Costco 啊，我们这个在 Costco 最新的全新的冰淇淋商品很红，然后听说卖得非常好。我这次去逛的时候，顺便带了一箱回来，而且吃了之后惊为天人，决定来跟大家介绍一下。它的名字叫做白玉红豆抹茶冰淇淋。就大家有没有吃过一些很高级的抹茶冰淇淋店，像是台北很有名的叫做 Nana's Green Tea， 那它吃起来的口感，我觉得在某个程度来说有一点点接近，当然没有办法像 Nana's Green Tea 一样好吃，但是算是以可以买回家自己吃的产品当中很厉害的。那白玉的意思就是说呢，它是有白色汤圆在里面的。这边有一个结构图给大家看啊，产品图啊，直接看产品图，就是它有白色汤圆，然后有红豆泥，所以是抹茶红豆，白玉抹茶红豆冰淇淋。好，各位，那这个就是它里面的冰淇淋的本体，总共会有12个。那它定价是一盒一箱499，所以呢，平均一个大概是40块钱台币左右。那我们直接撕开来看看哦。那撕开来就可以看到呢，是冰淇淋的本体。老实说，一开始看到它的卖相其实不是很好，因为它上面全部撒满了这个抹茶粉，然后连白玉的部分，就是白汤圆上面都撒满抹茶粉，所以看起来很像什么五洲制药，其实卖相不是很好。但是呢，其实第一口挖下去你就知道这是一个很蛮厉害的产品哦。它当然也有附这个简单的小汤匙，我们现在挖一口给大家看。我先挖中间的一部分哦，它外最上面一层是蛮浓的抹茶粉，然后下面是红豆泥。大家有没有看到红豆泥？这边这个红红的，有点深红色，就是红豆泥。然后下面全部都是抹茶冰淇淋，所以我先挖一口给大家看，这是挖起来的样子，所以看到是抹茶红豆泥跟这一个抹茶冰淇淋。先吃第一口看看哦。那我会觉得它很好吃，是因为它的这个抹茶味其实蛮够的。有，因为正常的抹茶的很多甜点，抹茶的很多饮料，它都只有茶味，却没有抹茶的那种有层次的苦味。但是它的抹茶粉的浓度跟苦味，我觉得是够的，你也不会觉得很苦，因为又一有苦的感觉，又马上被红豆泥还有冰淇淋的甜味去冲淡掉它了，所以整体来说非常好吃。但是我觉得它最厉害的点在它的白玉，也就是它的汤圆的部分。我挖这个部分给大家看哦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这个就是汤圆，稍微有点被压到了，但是其实它的 Q 度是很好的。我吃给大家看哦，就是呢，它的这个汤圆呢，虽然是冷冻的，但是它的 Q 度还在。我稍微问了一下他们的这个专业人员，他们说其实冷冻商品的汤圆要做到有 Q 度是很难的一件事情。那其实我觉得它最大的卖点是在它的汤圆，它汤圆真的还有保持它的 Q 度在，所以整体来说真的还蛮棒的。那这一次的抹茶红豆白玉冰淇淋，我就念反了。白玉红豆抹茶冰淇淋，我整体来说我会给它8分，还蛮高的分数。就是如果你爱抹茶的话，非常非常推荐大家去买。它虽然比不上外面那个 Nana's Green Tea 或者是在日本京都当地吃的那种圣代那么的缤纷，但是其实我觉得它在元素的多样化上面已经做到了，包括了抹茶冰淇淋，包括红豆泥，包括抹茶粉，还有这个白玉。好了，以上是这一次的这个准备开箱去啊。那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影片按一个赞，想看到更多开箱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